好，《伤寒论》第177条，下之后，好，不可以再吃桂枝汤，这是经方的原则。如果汗出而喘，无大热者，可与麻杏甘石汤。好，应该是解读之后，攻下来以后呢，如果病人有汗出而喘，又没有大热，这是就是麻杏甘石汤。麻杏甘石汤的使用的时机，并不是要去发烧的，好，而是汗出而喘。好，所以这个喘可以跟咳连在一起，所以你只要好，你看那个麻黄杏仁嘛，那个杏仁跟麻黄是等量，杏仁跟石膏。病人说啊，我咳嗽，我有气喘或者是咳嗽，过来舌头看看，一看黄的，知道里面是热，麻杏甘石是热症了，好，但是你摸摸它，它也没有发烧，你怕不怕热？不怕热，也没有发烧感冒，也不难过，好，有没有汗？有汗，结束就问完了，好，就大青龙这个麻杏甘石汤。你们如果麻杏甘石汤，病人是无汗、大热的时候，就变成大青龙汤。大青龙汤呢，就是麻杏甘石汤，来自麻杏甘石汤。麻杏甘石汤呢，加上桂枝、生姜、红枣，好，7味药组合就变成大青龙。大青龙汤一定是无汗、有耳喘、有热、有咳，所以一个病人跑进来，我咳嗽，气喘得很厉害，舌头一看黄的，你有没有汗？没汗，身体痛，哦，还有发烧，你这个麻杏甘石汤不对症，这个是你要用大青龙汤，好，大青龙汤。那临床上，这个到了夏天，天气一热，他就开始喘，你就不用问了，大青龙丢过去了，哈，可以丢到澳洲，丢到纽西兰，你只要知道对症，丢到哪些都没关系，好。好，那如果我没有看到病人的时候，平常我没有看到病人，我们开处方出去之后，我这个使用到麻黄的时候，经方真的是处方的时候，麻黄是剂量用麻黄桂枝的话，我们用剂量麻黄是最高的。我没有看到人，我们不敢麻黄开太多，就是桂枝开的比麻黄多一点。就是我怕万一说看错了，对不对？因为不是我看的啊，如果我亲自看的话，我会麻黄都加得很重。好，那隔一层的话，我就会马上开少一点，桂枝开多一点。好。这个条件好，所以病人呢，如果有被攻下了，哦，结果呢，你不要开桂枝汤，啊，不要开桂枝汤给他，啊，比如说这个他是便秘，你攻下去以后，病人呢，这个有流汗啦，好，你桂枝汤这个一看，这个是桂枝汤症，你再开桂枝汤给他，他已经被攻下了，攻下就是肠胃津液伤到了，你桂枝汤一下去，肠胃的津液又没了，就里面会干掉，就是担心这个而已啊，其他没有什么关系，啊，就是担心这个，所以才会说不可更行桂枝汤，就是怕津液一伤再伤，好再伤，好，这种夏季攻下，如果病人是长期的便秘，本来这便秘就很久了，你攻下去以后，张仲景说急下存阴，一攻下去以后，他大便一清出来，津液阴液回头。本来是燥渴的，哇，津液、嘴巴、口水都回来。那这时候得了桂枝汤症，你还是可以给他桂枝汤啊，因为他并没有伤到津液啊，了解我意思吧？这个是讲的，伤到津液的时候就要特别要小心，好，特别要小心。